玩具。今天的月幽岛也是一片祥和呢。嗨，你好。嗨，嗨，嘿！看到这么干净的大海，心情真是太好了，是吗，小林？小林，小林去哪了？啊，不行！啊，这不是小林的声音吗？哎，不行，我得去看一下。小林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夏天，突然出现了一个魔女，正在抓走海洋生物。嘿嘿，现在这里就是我的地盘了。小魔仙变身！呀，嗨！啊啊啊！这是属于我们的岛屿，赶快离开这里！呀呀呀！把我们的海洋动物都还回来！啊！这里可是我的城堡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 Summer。 我们刚刚啊用小魔仙魔法击退了月幽岛的坏蛋，真的太棒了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来给大家介绍这些神奇的玩具，全部呢都是来自新一季的动画片《巴啦啦小魔仙之魔法海银堡二》。是的，魔法海银堡二呢将在黄金时段播出哟。那么在介绍这些有趣的玩具之前，我们先来看看海银堡二的精彩片花吧。为了守护海洋，小魔仙誓不认输。巴啦啦能量召唤海螺爱心变身器，变身巴啦啦小魔仙，轻点彩虹魔法棒，合体神奇精灵，玩起冰蓝星剑，释放绚丽魔法，全新魔法装备闪耀登场。巴啦啦小魔仙之魔法海银堡二。哇，夏天也太好看了吧！我已经迫不及待要给大家介绍这些小魔仙专属的魔法器了。好呀好呀，中中，我要介绍这个，哦，海螺爱心变身器，还是高端版的哦。然后呢，这里面有一个海螺爱心变身器，然后呢，一个项链，很漂亮吧？接下来最重要的是有三颗宝石。那我现在要来考一下夏天了，那你知道这三个宝石呢？分别代表的是哪三个小魔仙的什么变身精灵呢？不知道。那我就来告诉你吧。首先呢是这个粉色的宝石，它是林海心的精灵果冻洛洛。然后呢是这个黄色的，它呢是萨凡的精灵吉皮洛洛。最后呢是这个蓝色的宝石，它是纳西亚的精灵芒基洛洛。哇，太棒了吧。没错，那三个小魔仙呢佩戴上这个宝石项链之后呢，再对着海螺吹气就可以进行变身了。哇，我好想看看他们变身的场景啊。那就一起来看一下。小魔仙变
原来啊，吹奏这个海螺爱心变身器就可以召唤出精灵，变身小魔仙，太梦幻了吧！而且我觉得这个爱心超美的，和动画片里面的一模一样。真的，我觉得还原度超高的。而且你知道吗？这个海螺爱心变身器还有两种有趣的玩法哦。哦，有什么呢？首先呢，我们这边打开开关之后 ，A 模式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对着这个海螺吹气。像这样就启动了魔法咒语和声光效果哦。其实呢，还有第二种模式，就是 B 模式啦。哦，你什么时候买的？刚才偷偷研究了一下。哦 ，B 模式，给我们看一下。B， 哇哦！先吹气唤醒海螺，然后按动海螺侧身的按键，就可以启动七彩灯光和美妙旋律啦。还有一个有趣的地方就是，它可以吹气换歌，能演奏十二种经典名曲哦。这里面还有这个宝石精灵项链哦，带着这个就可以变身。呜呼，打开。现在到我了。我这里呢带来的就是纳西亚冰蓝星剑高端版。大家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地方首先这个弓箭的手柄是樱花的颜色，哇，弓箭造型非常独特，而且这些蓝色的部分呢是海洋元素，珊瑚啊珍珠什么的，漂亮了吧？哇，浮雕。这里面呢还有两颗宝石，以及一个手镯，弓箭造型真的是太酷了。太酷了，赶紧打开吧！啊，对了，我听说啊，这个是纳西亚公主的专属魔法弓箭哦。她呢，利用这个魔法弓箭召唤出手镯上的精灵，然后精灵和西亚进行合体二次变身，这样呢可以有更强大的魔法。我们赶快来看一下西亚是怎么召唤精灵的吧。原来纳西亚在这里面召唤的是冰晶洛洛，也就是这个蓝色的宝石啊。对对，那我们现在来看看弓箭吧。哇，好酷！拉弓旋转星芒，巴拉拉能量，小魔仙拉满弓圈，蓄力三秒就可以启动魔法咒语和美妙的音乐了。除了播放主题曲，还可以播放十二首经典童谣和梦幻般的音乐哦。而且啊，我觉得拉的时候这个透明的地方好漂亮哦，可以旋转出感觉是星星的光芒呢。嗯，哇，这个宝石手镯也好漂亮哦。那我们现在戴一下吧。哇，连我们都戴得进去，不错。这个呢是小魔仙林海心的专属彩虹魔法棒，哇，你看这里面有一个超级漂亮的彩虹魔法棒，哇，好漂亮。然后啊，还有相对应的两颗宝石和一个手镯。哦，夏天，你知道吗？在动画片里面呀，我们的海西就是用这个彩虹魔法棒召唤出了手镯上的宝石精灵，然后进行二次合体变身，产生了更大的能量。现在就赶快来看一下这个过程吧。巴拉拉能量，召唤海蝶洛洛。那海星呢？在这个视频里面召唤出来的是什么精灵呢？没错，就是这个红色的海蝶洛洛了。我们先来切换开关 A 模式，拨动彩虹转盘就可以启动魔法咒语和声光效果了。转盘上的宝石也是超级梦幻，布灵布灵的哦。嘿，
哇，真的是太好看了！没错，切换到 B 模式，然后挥动唤醒魔法棒，再拨动宝石转盘，就能演奏12首经典名曲，而且挥动换歌哦。小林，我发现根据你摇转这个的速度啊，节奏也在变化。哇，真的是太魔性，太好玩了！哇！那夏天，你来猜一下我现在演奏的是什么歌啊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是海银堡的主题曲。啊，没错。哇！好了，今天呢，小林还有夏天就用巴啦啦小魔仙玩具帮助月游岛恢复了和平。怎么样，大家看的还有趣吗？如果觉得有趣的话，千万不要忘记点赞订阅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